欢迎收看《今天新闻报》，我是主播黄文琪。新闻首先带您关注到的是第31届金曲奖在10月3日举行，而今年的最佳新人奖是由池修拿下。当池修上台领奖时，他对于自己拿到新人王的称号感到不可置信。他也提到，他最感谢的人是张惠妹。让我们一起听听他的得奖感言。我要吃麦当劳，等一下，麦克鸡块，麦克鸡这样就够了吗？那是20块。今天我还要沾糖醋酱。我觉得这个奖杯哈，好，来谢谢。我们还有哪边需要捕捉画面的？好，中间再请看一下，偏左边一点点哈，中间偏左边一点点。你要不要先介绍一下你今天带的那个卡好了？我带的是西元2000年，就是只有在我们这里发行首刷的初代神奇宝贝卡中的喷火龙，因为他很帅，我就知道要留到今天带，就一定有用。我从昨天晚上睡觉前，我就已经放在我床边了，就决定要带他来。我就觉得，对，因为他很帅，很不错，而且，对。对，哎，这是你第一次参加金曲奖，对不对？这个今天之前什么样的心情呢？我从17岁就签到就是比较大的唱片公司，然后一直换公司，一直换制作人，我当助理，我什么都当了，然后我就从第一天我就在等这一天，就在已经7年了，新人奖，对不对？好，很感动，尤其是刚这个。宣布你的名字的时候，我吓到了。我昨天晚上睡觉的噩梦就是想到是别人的名字。哦，但是美梦成真啦。好险。对，而且马上就要上台表演，对，这也是一个考验哦。对，赞哦。但是应该很爽吧？现在。超爽。超爽的，有没有想要？我要吃麦当劳。我要吃麦克鸡块。麦克鸡这样就够了吗？那是20块。一个人吃20块？可以，而且我平常因为胃不好，所以我是不碰甜食、不碰饮料、不碰炸物，任何垃圾食物，已经超过3年。对，所以今天我还要沾糖醋酱。OK 的，要好好慰劳一下自己，对不对？要。这个讲座有没有最想跟谁一起分享呢？想先赶快拿回家。你应该会每天抱着他睡觉吧？我今天就把大头贴先换成这个。哦，好，马上把大头贴换，等一下就可以换了，好不好？等一下就换。那有没有什么特别想要感谢的呢？或是什么要跟梅姐说什么的？谢谢你让我有这个机会，对不对？因为这一路这样过来，其实不容易。刚刚有说你真的什么都试过了，公司也换了很多个，很多人都觉得我很废。好了，我有点废，可是没有那么废了，还不错哦。对，酷哦，证明自己做到了哦。对，好不好？好，恭喜！接下来继续带您关心到金曲奖的新闻。本届金曲奖的最佳乐团奖是由灭火器乐团拿下。团员杨大正表示，团体一路成长至今已经20年，而拿下这座奖杯对他们来说意义非常重大。向来对政治议题敢言敢说的他们，认为台湾能借由疫情期间壮大自己，未来不需要依靠其他国家就能满足想做的事情。一起来听听他们的得奖感言。我相信呢，乐团的朋友真的是辛苦了，这一路走来哈。好，我们再来一次哦哈，来，我们这边回去的团员们，再帮我们高举的双手。不好意思，这边。这件事情我觉得蛮重要的，就是说，当然很多朋友会因为我们关注或者是我们的创作议题，一直去把我们归在很多标签之上。那我想有一件事情是这样，就是其实我们在乎这些事情，然后我们愿意做这些事情，其实更想要的是说，有更多的音乐圈的朋友也愿意一起站出来，大家一起来代表台湾。就其实我相信大家都是很爱台湾的，对。好，不好意思，等下回答我们看正前方。哦，不好意思，我看不惊讶。不会，刚开始第一位，好，来，还有没有人想要发问的？好，都 OK 了哈。好，那在这边就非常恭喜灭火器喽，谢谢。
可能要大声一点来，那还是我拿麦克风上来，可以吗？好。灭火器，这武汉肺炎及新冠肺炎有没有影响到你们的创作？哦，新冠肺炎有没有受到什么样的影响？不管是在创作上，或是在工作上，对不对？好。我觉得其实武汉肺炎它在全世界来说，都让大家在2020年陷入一个很突然的大改变。那我们自己其实比较大的影响就是不能出国演出嘛，所以我们取消了全年度的世界巡回。但是在这个时候，我们其实有发现一件事情，就是其实我们是长期耕耘在台湾，所以其实在很感谢政府的防疫措施，让我们很快可以恢复有工作，然后其实工作状况跟往年其实没有太大的差异，所以其实我们也会想说，或许借由这个时间，让大家思考一下，这是不是一个可以一起来壮阔台湾的好时机？反正你也出不去，那我们一起把台湾的市场让它不断的提升，也许有一天可以自给自足。大家的选项就会比较多了，你就不一定要去舔或去跪，你就也许可以少赚一点，但是生活还是可以过，还是可以满足自己想做的事情，这样子，这只是一个期许啦。那希望就是说大家都可以过得很好，而且保持健康，然后继续往未来前进。谢谢。好，谢谢，都可以了吗？好，谢谢。那再次恭喜。谢谢大家。接下来带您关心到疫情的消息。日前，美国总统川普夫妇双确诊新冠肺炎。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发言人庄仁祥表示，美国正值总统竞选期间，但川普出席活动时，大部分时间都没戴口罩，也提醒到民众要特别注意，因为戴口罩是最有效防止新冠肺炎的方法。让我们一起来看看现场画面。不好意思，请问一下，因为刚刚外电有说，就是美国总统跟夫人都确诊嘛，哈，这个部分来讲，对于说我们国际防疫的这个部分，尤其在针对美国的这个状况，哈，会不会有一些什么样的调整，或者是您怎么看说，其他国家元首出现这种染疫的这个状况？谢谢。所以因为美国目前正在做总统的竞选啦，所以也有看到说，这个川普他大部分时间都没有戴口罩，所以其实不管在国内跟国外，那各个我想民众要特别注意哦，这个戴口罩还是这个防止这个COVID-19 的一个最有效的方法。尤其有看到说就说他的幕僚事实上在最近2天都有跟川普到处去竞选跟活动嘛哈。那大家知道就是说在这个这个疾病在发病前2天，事实上就可能具有传染力啊。所以事实上最特别的就是说这个疾病在还没发病期间啊，就是说在这个人其实被感染，但是还没被发病的时候就有可能有传染力啊，所以才会说这么样的传播威力这么大啊。那所以我们这边其实在国内我们的总统跟副总统还有行政长其实也都非常注意这个如何这个跟民众就是说有接触的时候，其实像上个礼拜我们不是有举办那个活动嘛，即使都是国内的人，我们事实上总统跟行政院长还有指挥官员都全程都戴口罩，大家都举办活动，所以这个大概是国内的部分，就是希望说大家尽量知道说这个疾病怎么防治，那我们就必须要就是例行这个戴口罩，然后保持社交距离的这样的一个方法。好，谢谢。那你说对美国就是说其他的这个协议不会啊，就是说它就是这个疾病大家都知道怎么去做防止它的感染，不会因为它的总统因为感染之后所以有特殊的一个防治方法。好，请。想问一下，因为现在川普夫妻党宣布说他们确诊了嘛，那目前这会不会影响到台湾这边的要索取疫苗的时程？那还有所谓的那个莫德纳疫苗，现在是宣布说要到11月25才会最快送审 FDA。
那这个部分的话，会不会也会影响到疫苗的时程？影响我们的时程，就是疫苗，其实就是说，我们因为是跟这个COVAX 这边去合约，是跟他们去签订嘛。当然，我也跟各个疫苗也都有在想办法接触，然后希望能够获得。不过这就是说，有关他的总统会已经得了这个疾病，跟他那个疫苗有没有上市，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啦。那川普总统一直说，这个好像希望在11月的时候还10月的时候就可以打，但是他们在他们一般的CDC 的防疫的官员也有的是认为说不太可能，所以有关这个美国这个他们开打的期程其实都还不一定啦。那遑论说要卖给其他国家的，可能也就更不一定，因为主要就是这个疫苗它的这个安全性的部分，还有有效性的部分，还是都还没有完整出来。对，那你刚刚说呢，Moderna 那个我不太清楚那是什么议题，可以再说明一遍吗？因为原本川普是说原本会有那个10月经期嘛，也就是莫德纳疫苗可能会在10月的时候就可以送审，但是他现在好像要延到11月25号之后才会进行到 FDA 的送审阶段。那这个部分会不会影响到我们最后要拿到疫苗的时程？当然如果我们有跟他买的话，如果啦，就说有跟他买的话，当然会受到影响。不过这个本来这个疫苗这个产品，它这个送审的时程，就是都要根据它的这个资料啦，然后还有它那个文件完善的程度啦，那当然这些都是会跟它的时程什么时候会被就是说获得申请获准都有关系啦。那这个当然会影响到各个国家，还有他们美国开打的时程。是。川普想请教一下就是说川普他好像是有搭飞机，那想问一下搭飞机上的传染力是不是很强？是怎么传染的？然后想请问要有什么样的标准装扮，让我们避免在飞机上被传染？谢谢。飞机其实它在飞机上面它有一个空调，它其实有做过一些特殊的处理啦，所以并没有想象说这么容易被传染哦。那目前搭机其实大多数的人，其实可以看到从飞机上下来，每个人都有戴口罩啦、护目镜跟这个，甚至有人有穿隔离衣哦。所以如果说大家能够在飞机上面哦，就说至少是戴口罩，然后这个去上完厕所要注意这个洗手的这些不要乱摸哦。那这个应该是说在飞机上在传染，可以尽量让自己的传染几率降到非常的低啦。是。立法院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于上周邀请卫福部长陈时中，针对美猪进口的配套政策进行专案报告与备询。国民党召委蒋万安邀请了2位业界的专家学者出席，在个别立委同意下，让他们上台发表意见，但2位专家学者并没有列在会议通知上，引起民进党立委群起提议，投票决定他们是否能与会。蒋万安直呛这是剥夺召委的权利。一起来看现场画面。好，我们现在开始询答，做以下宣告。来，请。因为今天这个召委员邀请2位很重要的专家学者，可是因为在会议通知上面之前并没有，所以我比较建议说我们是处于一个程序，就是先跟请召委这边跟现场的在座的委员，大家确认一下，就是是否就是也让就是这2位重要的专家学者，其实等一下可以参与大家的讨论或者是发言，因为我觉得补一个这个程序会比较没有问题。那我自己当然赞成啊，那大家说我建议是补一个这样的程序。好，我想基本上照卫环委员会相关的议事运作规则召委也是主席，我们就可以决定。第一个，过去有这样的惯例，那第二个，根据相关的宪法第67条，各种委员会得邀请行政人员及社会上有关系人员到会备询。那另外包括立法院各委员会组织法第8条，各委员会开会时应邀列席人员得就所询事项说明事实及发表意见。然后立法院议事规则第61条，
各种委员会开会时，除出列席会务工作人员及持本院核发采访证人员外，其余人员经会议主席同意后的进入旁听。所以今天我知道不是要列席嘛，对，所以我的意思是说，这是善意，这是善意。对，没有关系，因为过去卫环我们都是有这样子来做。上一届陈一鸣委员主席也是当天邀请2位专家学者来做说明。邀请一个，我当天邀请1位专家学者来。所以过去卫环委员会有这样的惯例。会议通知上是有的。我不是到这里临时邀请的。没有一样，就是过去有这样的做法。不是你不要乱点名嘛，我们会先报到那个。我是说办公室，你不要乱讲，旁边在讲什么东西啊。我们就征询大家同意这样。没有，过去有惯例啊，过去就是这样。没有，不是陈莹委员啊，对啊。我在的时候你还不在嘞。陈怡民，请陈昭伟听清楚哦。我说的是陈怡民委员。姚委员，我觉得这事情很简单，就是说现场再确认一次这个事情，就我们都同意。不，因为基本上这是昭伟的职权。我同意。没有，因为过去都是这样处理。过去陈怡民委员就是如此这样，上一届这样。对，陈怡民当昭委的时候，卫环委员会我们议事规则就是如此。一个程序让大家就是说确认，那我们都同意。对，没有关系，但我决定今天就是邀2位专家学者来就可以。你可以邀。对。你可以邀，但是要正式的邀请，所以照来说。没有依照我主席的职权不需要经过决议。好，我们就现在开始进行询答。这样还没有这种，这样他们没有反对，不是没有反对。那我请问他，我们是希望他上。对，你希望但是你要尊重召委的权利，你不能任意剥夺召委依法的职权。程序上面不需要，也没有必要。没有，因为今天这不是公听会，也不需要提早5天。照委员会我们运作的规则跟过去的观点，还有依法，主席就是可以当天邀请专家学者代表来说明，他也不会上台质询，是占用委员的时间，只要有委员愿意让他的时间让专家学者出来，他就可以上台，他也不会质询，他是发表看法。过去外委有非常多的惯例就是如此，所以不需要借这样的机会见缝插针，然后剥夺召委的权利，然后用一个程序的方式要来决议。好，现在开始进行询答，做以下宣告：本会委员询答时间6+2分钟，列席委员4+1分钟。10点半截止发言登记。委员如有书面质询，请于散会前提出，逾期不受理。暂定10点半休息10分钟。现在请登记第1位委员苏巧慧发言。那就是新惯例建立喽。不太需要那么怕专家学者来委员会发表他们的意见。希望他上台。好，请苏巧慧委员开始发言。好，我们尊重召委哈，召委今天是召委了哈，召委建立了新惯例来。再来带您关心到今年的金马奖，第57届金马奖在9月30日公布入围名单，其中《消失的情人节》获得多达11项的提名，而同学麦纳斯则入围9项，位居第2。对于评审讨论最激烈的项目，金马执委会执行长文天祥表示，是剧情长片和最佳女配角。一起来看看入围名单。最佳剧情长片入围的有《日子》、《消失的情人节》、《同学麦纳斯》、《亲爱的房客》、《手卷烟》。恭喜以上所有入围第57届金马奖的电影以及电影人。今年的报名件数有465件。那去年有588件，怎么会少了120件呢？这120件完全来自于短片，但是这可以讲吗？应该可以讲吧，因为我们的短片很早就截止报名了，所以去年开始就6月截止报名，所以去年比今年多100多部，是因为去年那个你知道那个禁令出来的时候，他们已经来不及撤了，
所以其实整个的就是报名的状态其实是类似的。哪一组是死亡之组啊？其实应该是剧情长片啦。就刚才我说的，因为今年这要看怎么定义啦。应该讲说我们花最多时间讨论的是剧情长片。因为大家的这个所爱有一点点分散，就是没有像去年这么容易集中这样，所以就发生了刚才我念了一坨拉古那个所谓的剧情长片的那个遗珠，然后各位又发现说，他们好像也都有在其他项目获得提名吧，所以大致上我可以这样讲说，在这个项目上因为讲在今年的赛况里面，你可以感觉到就有点就是。各式各样都获得鼓励，所以并没有就是一面倒的那个状态出现的，所以花最多时间的其实是在剧情长片。最佳男主角入围的有李国煌《男儿王》，刘冠廷《消失的情人节》，林柏宏《怪胎》。莫子仪，亲爱的房客；林家栋，手卷烟。恭喜你们！那在男主角的部分，有被特别讨论了，包括了无声的刘子权包括了这个刻在你心里的名字的曾敬骅，还有日子的李康生，还有腿的杨佑宁。另外，其实评审也对柯震东在《打喷嚏》里面的演出其实给予很高的评价这特别要提一下。最佳女主角入围的有李佩瑜《消失的情人节》，谢欣颖《怪胎》，桂纶镁《腿》，白灵《堕胎师》，陈淑芳《孤味》。恭喜以上入围者。那在这个部分里面有特别被提及到的遗珠，包含了这个幻爱的蔡思芸还有一家之主的这个香港资深的这个女星包启静其实都有被提到。高雄市长陈其迈与新竹市长林志坚于上周一同出席寿山动物园与新竹动物园缔结姐妹园的活动。日前，陈其迈也到了燕巢动物保护关爱园区帮米克斯毛小孩洗澡。陈其迈也提到，为了让寿山动物园成为动物友善的家，让小朋友有一个认识动物的环境，市府目前已拟出短中长期的规划。在未来也将会请到最好的建筑师与动保专家共同讨论，一起提出最好的整体规划。让我们一起来看看现场画面。本来可以叫，即摆我写一个可以的。世界动物日看完那个新竹动物园之后，就今天是世界动物日，然后市长有没有我们的动物园有没有什么可以跟进？对，还有跟这些动保相关的方面。动物园要升级这个是不普通的事情，这个是生命教育也是让小朋友理解说在成长过程里面对于生命所以新竹比起来真的是两件合璧的一个距离所以该
投资下一代啊。经验法则有没有什么来跟我们那个观众讲一下？就是说怎么去分享你养猫咪，还是说你看不都跟狗啊互动，还是跟猫咪互动这样？就是那个毛小孩就是我们的家人，你都要把它当成家人一样，像宝贝一样对它啊。我哪可以叫，就爱哦，谢谢哦，可以的。以上是今天的敬天新闻报，我是主播黄文琪，感谢你的收看，我们明天再会。